我们今天来看这一组呢，是摩天轮乐园。我们先看一下它的包装。哦，这个是背面，看起来好像很厉害的样子哦。那这一组呢，它适合3岁以上的小孩来玩。然后呢，它的电池在后面这里，好，3号电池3颗，然后不能使用碱性电池哦。然后这个是开关。那这一组摩天轮呢，它就是在旋转的过程呢，它也会播放音乐。然后当音乐停止的时候呢，我们就可以用拍手或者是出声音。好，那个摩天轮它又会继续旋转了。所以呢，小朋友呢，他们就会觉得哇，拍手，然后又开始动了，他会觉得很好玩，他们会享受在这种乐趣当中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先来示范一下哈。然后你看摩天轮这里中间这里也有灯光哦，所以晚上呢也会很漂亮哦。那这一组呢，其实也可以让小朋友认识一些动物啊，还有英文名字，还有呢那个每个包厢的颜色不一样，所以也可以认识颜色。你看它的动物都画得很可爱哦，这小朋友都很喜欢。有没有？停止了。好，还要开始了，有没有？是不是很好玩？所以妈妈们赶快来买一组给小朋友玩吧。